跟大家介绍十一位被提名人，从右手边啊，按照笔画顺序开始哈。啊，王佑林女士，啊，田秋瑾女士，瓦利斯贝林先生，林胜峰先生，高永成先生，张武修先生，然后我的左手边陈思梦先生，杨芳王女士，赵永清先生，刘文雄先生，跟蔡崇义先生。对于外界质疑这次提名是否违背了原先修宪的主张，总统也特别强调，我们的主张跟立场并没有改变。但是在未修宪之前，监察院所负有的监督政府、伸张正义的功能，仍然必须要有称职的人去扮演。再加上2016年大选以后，国内已经产生了新的民意，所以监委的组成自然而然也需要来反映新的民意，才能够让监察院有更多的代表性，来发挥宪法机关的功能，特别是保障民众的权益。或许将知情立法院的同意后任命。总统也在今天，在刚刚特别谢谢十一位被提名人。两个月的审建期间，我们审建小组总共举行了4次的审建的会议，除了针对候选人的品德操守、专业表现跟学术能力以及风评塑形进行讨论以外，更重要的，我们通盘考虑了监察院组成的需要，还有专长领域、性别平衡，还有款别分布等这些要素，而且随时来聆听各界的建言，来纳入参考。经过充分的交换意见以后，我们达成了共识，将相关的参考人选跟审建的意见呈送给总统参考。所以总统对于监察委员提名人员的考量，除了思考监察委员原本应该具备的功能以外，特别希望我们审建小组在这一次的补提名当中，能够强化监察院的人权保障的功能，落实新政府守护人权的核心价值。也希望透过增补具有足够政府实务经验、了解政府运作而且被社会肯定的不同专业领域的人才，来对不同的行政部门提出具体的增贬和建议。今天在座的我们这十一位被提名人，专业背景很多元，跨越了各个重要的领域，包括了社会福利、劳动保障、性别平权、环境永续、人民权益、工程及国土规划、公共卫生、司法改革、交通建设与经济财政。而这一些项目都是我们也在审建小组也有跟监察院的张院长有讨论过，他们所需要的这一些专业领域的人才。我进到监察院以后呢，我会摒除意识形态的牵绊，我不会受意识形态来指挥我，我也会我也不一定只做我自己喜欢做的事情，我个人的理想，我不应该在这个地方一定把它推到第一线。但是人民受到的不公不义，他所受到的不清不白的委屈，我会当他们的捍卫者，同时要把行政司法里面的害群之马揪出来。当然我也会捍卫我们文官体系里面这些非常优秀正直依法行政的好官员，所以我们一定要让我们的这个行政司法的公正廉明的官箴要保持下去，这是我未来要做的事情，请各位拭目以待。1分13秒以上报告。谢谢。民主进步党的新政府应该给台湾人民的不只是228屠杀事件的元凶应该清楚的指认，而且应该清楚的指认台湾进行转型正义到底阻挡的元凶是谁。那我们可以去思考一下，在威权的时代，那么多的冤案、冤狱、错案，到现在并没有得到平反，这个原因何在？我们也可以考虑目前在进行所谓的不当党产、不义党产的归零的工程里面，为什么到现在
好像处处受阻。那答案当然很清楚，这个元凶就是目前还盘踞在台湾的司法体系以内，那一些当初受了党国的遗绪毒化奴化的一些不屑的不孝的司法官员。那么司法本来应该是社会正义的最后一道防线，但是在威权时代，司法变成打压压垮社会正义的最后一根稻草，或者我应该说最后一块砖头。一直到现在，司法仍然是一些保守反动的势力他们在抗拒转型正义的最后一道防线。那所以司法的清贫应该是我个人最终的一个目的，最终的一个想望。孙中山先生提出了一个他创设的一个监察权的观念，那也许对西方民主的国家这个监察权是多余的，但是对台湾来讲，这个监察权是一个不可或缺的。理由就在于监察权里面的弹劾、纠举、纠正这些权限行使的对象不仅是行政院所谓的公务人员，而且包含司法院以及考试院的。那因此这个孙中山先生的监察权，事实上他的功能已经变成对司法的一个制衡。今天司法无法无天，就是要靠监察权来给他制衡。那么监察权如果得以顺利发挥的话，它应该是目前司法败类没有一个退场机制，但是监察权的行使就可以提供唯一的一个退场的机制，就可以让我们的司法能够再重见天日，再赢回人民的信心。我看了一下我的年龄是11位当中最大的，70-80的人，我们这样一个老绿男到今天还要抛头露面，还要来求这么一个监察委员的位置，所谓何来？其实就是想要在对台湾的司法的清明能够做一点贡献。如果有朝一日我觉得我这个任务没有办法达成的话，我随时会自索进退。谢谢。